尼伯特今天清晨登陆之后，减弱为中台。而根据中央气象局最新资料来看，由于台风的中心位置位在高雄，加上行进速度减缓，对南台湾造成不小冲击。不过呢，各地的雨量是如何呢？我们来看到，就是花莲累积雨量目前已经超过500毫米，台东也有400毫米，那么屏东也来到300毫米。而台风暴风圈其实还笼罩着全台哦。不过随着台风持续朝西北移动，预计呢在明天才会逐渐脱离台湾，所以提醒民众还有我们的族人朋友，还是要谨慎小心。加说明第1号台风尼伯特的最新动态。过去3小时，第1号台风尼伯特它的强度有略微减弱，在11点的时候，它的中心是位于高雄，逐渐朝台南这边移动。而未来我们预计它会以每小时12公里的速度。朝澎湖以及金门这边移动过来，所以我们也特别提醒澎湖以及金门的朋友们，一定要严加戒备，这个台风可能为我们带来的强风豪雨。而目前台湾本岛已经受到尼伯特台风环流的影响，已经带来显著的雨势，而这里面大部分的下雨其实都是集中在今天午夜0时以后，一直到现在为止的降雨，包含花莲已经出现了累积雨量超过500毫米。台东也出现了400毫米以上，而在过去这几个小时非常显著下雨的屏东，也已经出现了300毫米以上的累积雨量。随着台风慢慢在往西北移动的过程当中，整个下雨的情形会在往西南部的地方逐渐往北扩展，所以气象局目前是发布豪雨特报提醒大家的。在今天要特别小心的，除了已经产生剧烈降雨的花莲以及台东以外，另外在屏东、高雄以及嘉义的部分，还是有机会出现局部性的大豪雨或超大豪雨。另外呢，我们也提醒在宜兰、台南以及云林、南投、台中这一带，也有机会出现局部性的豪雨或是大豪雨。随着台风慢慢北移，整个下雨的情形也会往北扩展。目前在高雄还是有相当显著的雨量，而且也逐渐扩展到台南附近。我们特别提醒中南部地区的朋友们，一定要特别留意。而从雷达回波我们可以看到，整个台风的环流云带目前还是笼罩着台湾。受到台风暴潮的影响，沿海各地的风浪也都已经明显偏大。我们除了在东半部地区，从今天清晨到现在已经观测到4米以上的浪高，尤其在台东有观测到8米以上的浪高之外，现在西南部地区的浪高也普遍都已经超过了4米。特别提醒台风暴潮的影响，沿海低洼地区容易淹水以及引发海水倒灌，请特别留意。而随着台风慢慢的移动，未来它逐渐会朝向台湾海峡移动，而且会在这附近以比较缓慢的速度移动，同时也有可能出现滞留打转的情况。因此，这个台风今天一整天的时间还是会对我们造成影响，一直要到明天以后，整个台风才有机会逐渐进入大陆。慢慢对我们的影响会逐渐减小下来，请大家在今天还是要特别留意这个台风的后续动态。